大家好，欢迎来到小蜗牛在囧途，我是岛主。又开始我们的这个实验的时间了啊！室外温度也不用量了，现在室内温度是31、32度。继续测试我们这空调，哎，空调继续装上。今天呢又想到一个办法，感觉应该可以把这个空调啊，给它车的温度能降一下。32度，现在你车里这么闷，睡觉肯定是不行的。所以说，我们争取把我们睡觉的温度，如果能有个26度，是不是27度，相对会舒服一点。继续把这个装上。很多小伙伴说这个板啊可以换一下，我说这个就是换肯定是要换的，那现在做一个临时的一个实验，做测试。真正用的时候可能会放一个厚一点的那种保温板、泡沫板。哎呀，这个也不给它包了，这是我玩一个新的方法。好，现在开机。其实你看这么热，然后你有一个22度的这个冷气吹过来啊，还是有点舒适度的啊。哇，这爽的喂，超凉快。管子好像不够长的，现在感觉好像现在出个问题啊。最长多长？看看不太够长，拔掉，减少一下它这个的高度啊，这样是不是可以延长一点？是不是？可以。这回咱们找个神器，要求不高，就是睡觉能舒服就行。所以说，我想的话，既然你这个空调的制冷量没办法带动这么大的空间，那我们就把空间减小。所以我想到的方法就是在这个房车里扎帐篷。我应该是玩房车，在房车里扎帐篷的第一人嘛。这就是个单人帐篷，弄了一个啊。那么风从哪儿进？本来设计从顶上进，能进去不？就把这个，我去，这么好搁的，这口应该看能不能进去。哎，这箱设计怎么样？放那口不行，放那口有点不够长。哎，算了，上面的口浪费了，从这儿再搁个口吧。啊，这里搁个口应该是可以的，差点事儿，比较能祸害啊。这让老爸看着，哎呦我去，这么好搁呀！这网上买了个最便宜的帐篷，就为了做这个实验。实验好了，就买个结实一点。好，看到没？就这个意思呗。上面的洞还得补上啊，上面本来就是纱网，应该有个盖的，一动就出汗了，车里太热了。它这是放上面的，你直接给它放下面就好了，是不是？哎，太热了，我现在准备进去了。现在温度是多少度？31，还是32度哈？我们先拿进去一个，测试测试。有人说，你说你弄个帐篷，你还住房车，弄个帐篷干啥？但是你想啊，你看我这个小帐篷占这个车目前也就占了1/几，是吧？1、2、3、4、5、6、7，至少也顶多也就是1/6或者1/8。这个小空调带它，我感觉应该是妥妥的。所以我现在进去体验一下，然后带着这个温度计啊，它这个风直接就吹过来，都不用配风扇了，风力很大啊，我感觉肯定好用，这个设计绝对是可以。所以说证明这个小空调是可以用的。就天热的时候啊，你想在这个房车里面睡觉或者凉快啊，又想省电啊，一个人或2个人把这个2个人弄个双人帐嘛，1个人单人帐效果更好一些。这现在都很凉快了，这里面啊，现在就很凉快了。现在把这个拉上之后更凉快一些。不过这个帐篷太糟乱了，花了几10块钱买的。哎呀，所以为了做实验也无所谓了。哇，看不太清我吧？应该算成功了，因为现在很舒服了已经。现在呢，我们进来已经有个5分钟、10分钟了吧？我看看，现在已经感觉很舒服了，因为它风这直接吹在脸上呢。现在是25、26、27度了，已经降到27度了，看到了没 ？OK， 我们再凉快一下，再待个10分钟，我估计降到25度、24度不成问题，因为它毕竟出来的是22度的风嘛。因为这风现在看到没？这个风现在就对着我吹嘛，特别舒服，这绝对可以睡觉的。所以说啊，很多小伙伴啊，这个福音呢，这个绝对是可以用的。就是我们在这个房车露营的时候，你想省电，
先晚上睡一宿，所以说房车里扎个小帐篷，把这个空间给它弄小。像你这个帐篷还不够厚，它这个保温性不行，四处透风因为它这个风嘛源源不断的吹进来，它不缺氧气的，所以它买一个封闭好一点的帐篷，那样的话呢就是说保温性好一点，这样能把这个冷存住。这个空调的功率就200多瓦，基本上像我的300安时的胶体电池，用个10几个小时是没问题的，妥妥的10个小时以上妥妥的。所以说如果弄个600的锂电，你想想一天一宿24小时开着都没事。天热的时候大不了就进帐篷呗，凉快我们在里面躺一会儿，再躺个20分钟半个小时了，看看这个温度怎么样。现在呢在里面躺了10几分钟了，20分钟吧那现在呢看到温度是25度左右，能看到吧？21、22、23、22，就是25度，看到没？这里的出风口呢，实际它出风口应该在22、23左右。那我整个现在这个帐篷里的温度是25度，也说得过去了。因为毕竟这个帐篷还，你看上面还漏风的，像这种地方都漏风的。然后这个风呢，即使是它能27、8度的时候也很舒服，因为它是凉风吹在你脸上的，你知道吧？吹在身上的。所以这个实验买这个空调2000多块钱，历经了第1次、第2次、第3次失败，第4次是成功了。很多小伙伴可能会说，就是那你弄个帐篷，你说也不算啥成功啊。但是你想一个就是300的或者200的这个小的这种电瓶就能带动这个空调带动一宿，那你房车就证明你可以就是在这个帐篷里睡觉一宿的好觉，不至于很热不舒服，是吧？终究是解决了很大的问题。因为这个思路呢也是一点点在变，是吧？就是制冷量不行，那咱们就降低这个使用环境的一个空间以弥补它制冷量功率低不足。说白了，这样就是能源不浪费，对不对？家里都可以用，是吧？你这个用一宿也没有多少电吧，是吧？好了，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再次我们庆祝一下，宣告我们这个空调实验成功完美的实现了我们在房车里边，这样说不严谨，应该严谨的说，完美的实现了我们在房车里的帐篷里实现这个空调自由。好了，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支持。喜欢房车生活的小伙伴也可以关注一下我的微信公众号小蜗牛在囧途，里面有更多精彩介绍。今天就到这里，拜拜。